你好，在前面的章节里，我们已经学习了现代操作系统支持多个进程和线程并发执行，充分利用计算机硬件资源，提高了系统的处理能力。但系统中各进程和线程的并发执行，以不可预测的速度向前推进，也导致了执行结果的不确定性。这显然不是我们期望的。本节课我们学习操作系统为解决此问题所引入的进程同步机制。首先，我们分析一下并发执行时进程间的两种典型关系，即同步与互斥关系。同步关系亦称为功能合作关系。通常在开发复杂软件系统时，需要创建多个并发进程或线程相互配合完成系统任务，其中不同进程负责不同的子任务，进程间需要按照设计的顺序执行和交换数据。这种进程或线程在执行次序上的约束关系叫同步关系。如右头所示，有人售票公交车上，司机与售票员之间的关系就是典型的同步关系，司机负责开车，仅当司机到站停车后，售票员才能打开车门，并在乘客上下车结束后关闭车门，司机等待车门关闭后才能启动汽车开向下一站，售票员在行车期间进行售票，以此类推，两者在车站有序配合，才能确保乘客安全上下车。互斥关系又称为资源竞争关系。由于计算机中软硬件资源有限，并发进程或线程竞争到需要的资源才能够运行。这种由于资源竞争而间接发生的相互制约关系叫互斥关系。如右头所示，进程 A 和 B运行期间都需要使用打印机。假设根据一定策略，先将打印机分配给了进程 A， 此时进程 B 只能将自己阻塞起来，等待打印机。当进程 A 使用完打印机并将其释放后，会唤醒进程 B 去使用打印机。进程间的同步与互斥关系很好区分。同步进程必须按照设定的顺序执行，否则会出错。而互斥关系的进程，无论哪个先执行，都不会影响运行结果的正确性。在复杂软件系统开发中，进程间往往同时混合有同步关系和互斥关系。具体我们在后面的章节里举例介绍。进程互斥是由于共享资源而引起的。为了分析处理这类问题，我们引入临界资源和临界区的概念。临界资源又称为互斥资源，是计算机系统中一次只允许一个进程访问的资源，分为物理资源和逻辑资源两类。物理资源包括打印机、扫描仪等 IO 设备，逻辑资源包含共享变量、共享文件、控制信号等。临界资源的最大特点是，一旦分配给一个进程后，则一直被该进程使用，直到它主动释放为止，外界不能强制剥夺。例如，打印机分配给一个进程后，在其打印期间不能强制剥夺打印机给另外一个进程，否则打印结果混到一起无法使用。和临界资源对应，还有一种资源为共享资源，例如 CPU 和内存。在进程使用期间可以强制剥夺并暂停执行，等待恢复后可以从中断点继续执行而不影响结果正确性。在并发执行的进程中，访问临界资源必须互斥执行的程序段叫临界区，其中对临界资源读取或者修改操作均称为访问。临界区分散在并发执行的进程中，如右头所示，进程 P1、P2、P3 均访问共享变量 A，
相应的临界区分别为 C1、C2 和 C3， 其中 C1 和 C3 对变量 A 进行了修改，而 C2 仅是读取了变量 A 的内容，对变量 A 必须进行互斥访问，即在任意时刻 P1、P2 和 P3 最多只能有一个进程在临界区内执行。为确保并发进程执行结果的确定性，必须对进程的执行序列加以必要的限制，以保证互斥的使用临界资源，相互合作完成任务。多个相关进程在执行次序上的协调称为进程同步，用于保证进程同步的相应机制称为进程同步机制。进程同步机制在设计时需要遵循右侧的四个基本原则。第一，空闲让进。当无进程在临界区时，此时临界资源处于空闲状态，任何请求的进程均可以进入临界区。第二，忙则等待。当有进程进入自己的临界区时，此时临界资源正被访问，其他任何试图进入临界区的进程必须等待，以保证进程互斥的访问临界资源。三，有限等待。对请求访问临界资源的进程，应保证进程在有限时间内能够进入临界区，以避免长期处于饥饿状态。四，让权等待。当进程不能进入自己的临界区时，应立即释放 CPU 资源，以避免进程陷入忙等状态，浪费宝贵的 CPU 资源。为确保临界区的互斥访问，最朴素的想法是定义一个临界区的访问标志变量。在进入临界区之前，先判断该标志是否空闲。如果空闲，则将该标志指为正在访问状态，然后进入临界区，否则等待。在临界区访问完毕之后，将正在访问的标志清除。在具体的访问方案上，最初出现的是软件方法和硬件指令方法，但均存在一些缺陷。目前广泛使用的是信号量方法。下面首先介绍临界区互斥访问的软件方法。为方便大家学习和实验，在后面的章节里使用 Linux 多线程的并发执行进行举例，相应的技术方法对进程并发执行同样适用。如屏幕所示，MEN函数创建了10个线程并发执行，每个线程都从 FUN 函数开始执行，并访问临界区。针对临界区，定义了布尔型权益变量 CBusy， 用来标志临界区是否空闲，初值为 False。每个线程进入临界区之前，先通过 while 循环测试 CBusy 是否为 true。如果是，则继续等待，否则将 CBusy 指为 true。进入临界区访问，访问结束后将 CBusy 指为 false。该方法存在的最大问题是，当第一个线程测试 CBusy 为 false， 但还未将 CBusy 改为 true 时，此时恰好另外一个线程也测试 CBusy， 其值依然是 false， 从而导致了两个线程都进入临界区，违反了忙则等待的原则。为了解决软件方法存在的缺陷，在计算机硬件设计时增加了一条测试并设置源语 lock。 源语是若干条机器指令构成，并能够完成特定功能的一段程序，最大特点是执行期间不允许中断。 lock 源语的 lac 源代码如左上角所示，参数 target 是表示临界区的状态变量地址，代码第一行先保存 target 的原始值，然后将 target 指为 true， 最后返回 target 的原始值。当调用 log 前 target 为 false 时，则调用后 target 被指为 true， 并返回 false， 表示加锁成功。当调用前 target 为 true 时，调用后 target 依然为 true， 并返回 true， 表示加锁失败。依然是上面的例子，
使用 log 元语改造后的程序如下 ：c basic 和 main 函数的定义保持不变，仅修改 fun 函数即可。在接入临界区之前，使用 while 循环调用 log 元语对 c basic 加锁。在推入临界区时，将 c basic 重置为 false。log 元语有效解决了临界区标志变量的判断和修改问题，保证了临界区的互质访问，但是也存在明显缺陷。当一个线程位于临界区内，此时 c basic 为处，其他线程在使用 while 语句对 c basic 进行加锁时，占用 CPU 处于无效的循环等待状态，违反了让权等待的原则，效率低下。解决临界区互质访问的最佳方案是信号量机制，具体内容下节课介绍。最后，我们把本次课内容总结一下。本节课首先介绍了并发进程间存在的两种典型关系，即同步和互质关系。前者为进程间分工协作关系，进程执行必须按照设定顺序进行；后者为进程间的资源竞争关系，进程没有执行次序的约束。其次，介绍了临界资源和临界区的概念。临界资源是系统中一次仅允许一个进程访问的资源，包括打印机、扫描仪等物理资源，以及控制信号等逻辑资源。临界区是访问临界资源的代码段，必须互质执行。接着，学习了进程同步机制的四个基本原则：空闲让进、忙则等待、有限等待和乱闲等待。大家需要认真理解其内涵。最后，介绍了解决临界区互质访问的软件方法和硬件指令方法，这两种方法均存在一定缺陷，最佳解决方案为信号量机制，具体下节课再讲。今天的课就到这里，谢谢。